今天请大家来，有事相商，我就开门见山了。军备医院底下藏有阁室楼，我相信大家早有耳闻。我跟老八、老五下楼查探，在里面确实发生了不少怪事。但最重要的是，我们在里面发现大量日本人活动的痕迹。带队之人正是鸠山美智。他表面上是个商人，但实际上他是从日本来的技术高官。他带着这些人潜伏在长沙地下，他们在寻找一样东西，具体是什么东西，我们尚不清楚。但就他的身份来看，肯定跟战事有关。结果张大佛爷下去一趟，日本人没抓到，反而让他们在你的眼皮子底下把老五给掳走了。我还听说，你们下去的时候，鸠山美智已经死透了，结果被你们做了一个什么法，又复活了，是吧，老八？这件事吧，确实有蹊跷。哎，佛爷不相信吧？当然不信。这一切都是诡计，只是我们暂时无法识破而已。死而复生，我也不信。不过我有一个更合理的推测。佛爷，你刚才说你是和老五、老八一起下去的，漏了一个吧？我怎么听说霍当家也参与了呢？霍家这些年的气势大不如前，要银子没银子，要人手没人手，早就不能吃这碗饭了。佛爷，你为什么还要带着霍家呀？图什么呢？哎，不是霍家，是就带了他一个，这就很奇怪了吧？除非老七是你的姘头，你为了帮他重振霍家，所以骗老五下地，合谋一起杀了他，再编出一个什么日本人死而复生的鬼把戏来糊弄我们。等事情过去了，再把老五的地盘分给老七。陈皮，你个欺师灭祖的东西，再敢胡说，我杀了你！我说错什么了吗？霍家选你当掌门，不就是为了拿你多赚点钱吗？我告诉你，你搭上佛爷，你这买卖做得不错。闭嘴吧，老四！你乱七八糟说什么呢？老七下去，佛爷根本就不知情。老七下去是奉我军令，谁有异议啊？是我向佛爷举荐的。霍当家有一身倒吊下盐矿的好本事，在地下关键时候能救命。他能救命，那我陈皮，够了。哼，反正老五死活关我屁事。现在既然那个什么阁室楼已经塌了，小日本也跑了，不就丢了条狗吗？哎，我认识个姓驴的，要不要用他顶上？再不然，咱们痛快一点，直接把老五的地盘分了，从此以后9门变8门，行不行？有银子收，可以。30年，30年，八国大军打进北平，王爷贝勒们还在争权夺利。现在呢？现在到底谁还活着？现在日本人对东三省虎视眈眈，丹东更是朝不保夕。你们还奢望长沙能够独善其身吗？阁室楼里，日本人潜伏了多年，老五被掳走了，这一切并非偶然，他们精心设计，背后肯定藏有巨大的阴谋。如果我们现在还不合力应对，等日本人真的把炮火架在长沙城下，你觉得他们还会坐下来跟我们分地盘吗？我跟你们说，别说9门，
我们连立锥之地都没有。佛爷，你需要我们做些什么？现在大概率鸠山美智跟老五都不在长沙，我调不了城外的兵。我需要你们的商路、暗庄，还有外线都联合起来帮我查人。好，我们洪家会尽快派人搜查。我觉得日本人抓老五就是为了要做个人质。不可能，他们精心布局，引我们下楼就是为了老五。如果日本人的目标是老五，那老五到底有什么值得日本人如此大费周章呢？老五精通训犬、训鸟之术。老五训狗训鸟多是用来传信寻物，但日本人没带走狗，也没带走鸟。难道他们要的是老五驯兽的本事？怎么，日本人是要组一支狗军团还是鸟军团？老五家的狗虽凶猛，但离打仗还差得远。日本人到底想干什么？我知道了，老五他本来就是日本人的探子，他跟你一起下地，是为了去救那些日本人的，所以死而复生也是他搞的。绝不可能！我知道他们是怎么走的。佛爷说，阁氏楼就在军备医院的下面，这底下有一条地下暗河。如果他们不是从正门走，那唯一的可能就是走地下暗河。三爷对长沙的地下暗河了如指掌。我需要知道日本人的走向，劳烦三爷带路。好啊。为了这立锥之地，我可以陪佛爷走一趟。那今天劳烦各位。老七，你在院中稍后，我还有事请你帮忙。好。霍文海的事，我要不要出面？不必了，佛爷，我心里有数。霍文海盯着我，未必是件坏事。九门若无一处缝隙，反倒不好牵制他，落在我身上最合适。我自有后招。万事谨慎。放心吧，佛爷。是谁指使你下阁氏楼？我们在底下发现有人一直在给日本人提供补给，这个人和派你下去的人应该是同一个。究竟是谁？是丁千岁。他让你做什么？他让我替他探路，沿途留下记号。我猜想，他也想下阁氏楼，只是后来我在底下发现了很多日本人的物资，其中有几样我一眼便可以认出，就是丁千岁之前委托霍家采办的。我也是那个时候才意识到，他早就投靠了日本人，也让霍家受到了牵连。你早于我们下水潭，你做了什么？我不想再被人利用了。所以我必须早一步查明真相，弄清楚日本人到底在做什么，也要知道丁千岁究竟打的什么主意，这样才能占得先机，不再成为别人的棋子。
佛爷如果不相信我的话，可以去搜查霍家，或者也可以将我收押审问。我刚才保你，是因为敌情未明。你私自下阁试楼，一旦被公开，按照军法，我必须要严惩你。若有下次，不管什么理由，我绝不留情。你走吧，老五的事情还需要霍家多帮忙。有话直说。佛爷，其实我这里呢还有些线索，就是你跟老五进入水潭之后啊，我们在日本人的文档里面发现了一张照片，这照片上啊是用长发编成的格式老祖神像。这你也知道，世间能长出这般长发的人实属不多呀。可偏巧，我就知道一个。当时我也只是觉得巧合，但出来之后，我越想越觉得奇怪。他是什么人？早年间在我爹卦摊上算过卦的一个女客，头发颀长，应该是她。可是后来啊，我就再也没有听说过她了，也不知道她现在在哪儿。不过佛爷您放心啊，现在看来呢，这高低是个线索，我会把这件事情查清楚的。尽快。尽快。尽快。佛爷，我明白了，那我先告辞了。佛爷，看来真是丁千岁在搞鬼，可他不是个阉人吗？怎么会和日本人搭上关系？不只是日本人，他能够在长沙发家，背后主要靠的是美国人的暗中支持。怎么还有美国人的事？这个人的背景非常复杂，极有可能一手通日，一手通美，要动他，没那么容易。小鱼、小静，在，把丁千岁的情况调查清楚。我要把这个人连根拔起。是。哟，霍长官醒了。九门那帮人呢？霍长官，您误会了。方才您见九门齐聚，气急攻心，一时昏厥过去了。他娘的，不要糊弄我！你们这是擅闯军事禁地，袭击军官，按律我是可以把你们都给枪毙了的。霍长官，九门各家听闻我身体抱恙，一时心急才赶过来探我。他们并不知您奉命将我软禁啊！我放屁！门口都是我的兵，他们是瞎子吧？赵启山是不是也来了？让他过来，让他来见我。佛爷确实来过，见大家贸然闯入，也是当场呵斥，让他们各自回去，闭门思过了。佛爷原本也要追究那些守卫的失职之过，可又想，那毕竟是您的人，他也不便越权处置，所以特地让我带话，还请您自行发落。你话已带到，说谢某身体不适，就先回去休息了。霍长官，近几日当少动些肝火，否则来日落下病根，那可就麻烦大了。
进入阁氏楼后，在主通道拐角处，首次发现发丝神像。神像高度约170公分，形态近似真人。编织神像的发质在自然环境下极为罕见。一念苍生，一念命；一念苍生，一念命。再无遗憾，再无憾；再无遗憾，再无憾。一名江湖术士声称亲眼所见，该女子曾偶遇阁氏老祖传教，随即与其信众同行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些信徒皆着古代衣饰。发饰装束全然不似当时，皆依循阁氏老祖的服饰而行。经后续追踪调查，那些发娘及阁氏教众，最后现身于西山一座道观。我方多次派人查探，但由于地形复杂且缺乏足够人手，未能进一步确认具体去向。目前该线索暂时搁置，待补充调查资源后再行启动。这4劫已是定局，躲是躲不过去的。若我拼上这条命去查，或许能为整件事拨出一些生机。长官，张启山纵容九门私闯谢府，还在谢府里面开什么九门大会，这是公然藐视军纪。根据惩治盗匪条例，还有陆军惩罚条例第32条，无论是九门还是张启山，都好了，我知道了，上面会处理的。长官，张启山和九门勾结，那已经是明面上的事儿了。现在是城防需要张启山，你若是对军政部的决议不满，最好不要单靠一通电话。长官，霍文海又来电了，告张启山的状。军政部的意思是要肃清黑帮，可九门那摊子事儿，似乎总是下不了狠手。就是因为张启山吗？当年的头军，是我亲手招的他。后来战场上，是他将我从死人堆里背出来，救了我一命。我与启山的交情啊，不是3、2句话能讲清楚的。难道您打算放过九门？躲不过的。国事当前，这笔账终究是要清算干净了。霍文海已经走了。老生常谈之后，自然是走了。不知四爷为何来我这求饶，不怕触了眉头？湘江里刚钓的螃蟹10两一只，其他几门都已经送达了，就你这儿进不来，我只能亲自跑一趟。你这么爱吃螃蟹，吃不到岂不是很伤心啊？当年你入九门的时候，和老三打的赌，你一直记得，所以年年都送螃蟹，一年也不落下。四爷守信，果然与旁人不同。那是自然，我这般讨人嫌的，要是没个特别拿得出手的长处，还怎么会完成？我陈皮答应过的事儿，天王老子来了也改不了。可你也不用造谣，我喜欢吃螃蟹吧？每年送来的时候都说我爱吃。该不会因为我姓谢，你就觉得我爱吃吧？
爱吃不吃，哪那么多废话？哼！困在这儿，不无聊吗？人到了一定年纪就知道，有时候能安稳坐着，已经是一种福气。你要是想出去，我可以想办法，只要不在长沙待着就行。哎，要不你跟着我干，保你过得比现在痛快。如果只是洗脱我的嫌疑，并不难。但只要我还是九门中人，早晚还是同样的结局。不是，我还以为九门里只有我知道，我们都不会有好下场的。九门能立得住，自然有他的道理，但这道理也不是永远都说得通。那时候世道乱，人心更乱，上面忙着打仗，底下人连口饭都吃不上。没了权力的约束，民间就自发生长出了替代性的秩序。九门不过是应运而生罢了。我们算不上什么好人，但至少让穷苦人有了条活路。现在，新的秩序已经建立，九门赖以生存的根基早已土崩瓦解。如今这世道，九门这种民间组织不仅多余，更是必须要铲除的威胁。老东西早晚都得完，有什么可留恋的？你不如先管好你自己，要么我帮你做条火文海。老规矩，100文我就干。啊，谢家如果要退，也不可能自己一家全身而退。九门早就是一条绳上的蚂蚱，如果上面真容不下九门，必然是要斩草除根，所以才派霍文海来。霍文海也生在九门，对九门的底细摸得一清二楚。而他越想继续往上升，就越是要证明自己跟九门毫无瓜葛。他是不会手下留情的，他一定会想尽一切办法彻底除掉九门。军政部除掉九门，是个不可逆转的时代变化。一个霍文海不行，就10个；10个不行，就1000个、10000个。所以九门的结局早已注定，你、我都逃不掉。既然你想得这么清楚，还有什么放不下的？很早以前我就知道，九门必死，但如今有了新的变数。什么变数？无业，无老狗。你醒了。不要问这里是哪里。总而言之，你逃不掉。死而复活，你是人是鬼？这个世界上哪有死而复活？我亲眼看到的。那你猜，你有大把的时间猜猜，我们是怎么做到的？任何人看到这种情况，都会认为是法术吧？是啊，这就是你们中国人伟大的地方。不过，我指的是古人，不是指现在的中国人。我在阁氏楼里的前2年一直以为法术是真的，我和你一样震惊。但世界上哪里有法术呢？你是说我经历的一切，全部都是假的？不是假的，但是那不是法术，那是技术，那是一种神奇的技术原理。技术原理？是的，几千年前，中国的古人就知道了这种技术原理。
但到了现在，你们反而不知道了，以为是法术。法孙子，你说的到底是什么？你不需要知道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，五爷，五爷，来，五爷，我请你到这儿来，是想请你帮我训练一种特殊的动物。拜托了，如果没有它，我就无法进行我的下一步计划。我不干。401部队现在在我的手中，就是张启山拜托你寻找的那个401部队。如果你不帮我，我就把他们一个一个全杀掉。到时候，你和张启山的约定就无法履行，你的夙愿也无法达成。军人上了战场，就准备好了赴死。我是土匪，我也一样。不，我不这么认为。在我的研究里，士兵和土匪绝对不是一件事情。你要是把土匪惹毛了，把你天皇的神主牌都给卸了！这样吧，五爷，先听我给你讲个故事，好解除你心中的一些疑惑。4年前，我潜入长沙阁氏楼，是为了探寻殷长生之秘。我被迫滞留地下，一困就是3年，直到你们当中的第一个蛀虫出现，事情才有了转机。我以为只要砸下足够的钱，就能轻易摆平这种事，毕竟人全都是贪婪的。可我万万没想到，他们花了那么长的时间，竟然只找到了丁千岁。他又折腾了好一番功夫，才勉强撬开了霍家的口子。彼时我们已经到了快要饿死的份上，差一点就前功尽弃。丁千岁拿着我们提供的经费，开始买通霍家。霍家要想继续站在九门之列，那就得有人伸手相助。钱我有，路子我也能租，霍家也得为我出一份力。霍家可以帮忙，但你必须言而有信。霍家有他们专门的采买渠道，就连张启山也不可能发现，所以他们可以在无人察觉的情况下，源源不断的为我们输送物资。而我在探查阁氏楼之际，发现山体上有一处裂缝，可与外界相通。虽不足以容人出入，但要做些别的事情，却绰绰有余。比如，让丁千岁把物资扔下来。还看，记得跪。有一条。有了粮食之后，我们在地下的生活稳定下来，
我知道自己短时间内难以离开，便潜心研究阁氏楼的秘密。我先是破解了殷长生的3种法术，继而参透了其炼制怪物的科学原理。最关键的是，我找到了一种丹药，人服食之后可诱发人体变异。我下令，让我的部下试药。终于有了一个人可以攀爬悬崖，离开阁氏楼了。現在様、こちらは例の弾薬でございます。我在阁氏楼里整整困了3年，3年，我几乎参透了这栋楼里所有的秘密。所谓阁氏楼，不过是一个被精心设计的巨大骗局。随着我的研究越来越深入，我发现这阁氏楼也不过只是一个起点，它通向一个更加神奇的地方。这里是不是只有通过地下暗河才能到达的地方？不愧是九门的五爷，啊，真聪明。是的，我们就是通过地下暗河，走了几百公里，才在一个隐秘的出口出来，来到此地。但此地也不是我们此行的最终目的地，要想到达那个地方，非你不可。所以我没办法，只能把你抓过来了。但是不能在长沙城动手，那样冒的风险很大。因此，你得让我自己送上门来。没错，我让丁千岁做了一块旧石碑，然后买通了401的几个人，让他们引诱部队去挖。他们在前面编故事，后面的人绝对会被吸引。其实年岁的药丸早就混在了泥土之中，只要他们动手，泥巴就会溅上身，他们就会中毒，就会变得痴迷呆傻。然后我再让我的人引诱他们下阁氏楼，诱惑张启山。终于，你来了。你为何不让你的部下直接把我带走呢？你以为我没这么干过吗？我深知你和张启山的能力，一旦阁氏楼暴露，我们就只有一次出手的机会，我只能勉强一搏。那你为何要我完成那3个法术呢？不要冤枉我，我可没有让你完成那3个法术，那是你自己想象的故事。人类啊，就是这样相信自己的想象，什么法术呀，或是这个世界上其他美丽的事情，都是你们自己想象出来的。看来我的判断全错了，你并没有逼我完成那3个法术，这都是我的臆想。
你什么毛病？有3个法术吗？真的做过判断吗？真的有法术吗？什么意思？把话说清楚。你现在的疑惑，正是那个秘密所带来的效果。正是那个秘密，让那个楼里的法术看起来跟真的一样，让所有人都相信格氏老祖靠他创立了邪教，殷长生是真正的仙人，他的信徒对他们的神力深信不疑。你现在也是他们的信徒。我们日本人是坦诚的，我坦诚地告诉你这一切。敬我一杯。当然了，你也可以把它看作是胜利者的炫耀。毕竟，我这个计划用了整整3年才成功。我研究你都研究了3年，无言。这一刻，我等得好辛苦啊！对了，所有一切霍家都有参与。霍仙姑虽然不知情，但她是家主，一旦暴露，霍家投日，她是要担责任的。如果你不帮我，霍仙姑不会死在日本人的手里，她会死在军政部除奸队的手里。我知道你还想逃走，但事已至此了，你只能一边帮我训练那个动物，一边找机会逃走。好了，屋子，从明天开始吧，拜托了。儿子，叫声爹好不好啊？嗯。叫声爹，晚上爹给你好吃的。嗯。叫声爹。说什么呢？带他出去玩吧，出去玩啊！去。嗯。好，出去玩啊！哎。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别一天到晚胡说八道，也不怕别人笑话。我怕什么呀？大哥都死了这么多年了。问题是孩子都这么大了，你还不愿意搬到这个院里来？你就不怕被别人笑话吗？我不怕呀，我一个妇道人家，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，我怕什么？你不一样，你可是9门的3当家。3当家怎么了？3当家也是人啊，我这条命就是关在水里泡出来的，要不是你护着我，我早死在沟里了。这玩意你到底是咋想的，啊？你要是嫌我手脏，我可以金盆洗手。哎，不是说了和佛爷办事去吗？啊，还不赶紧收拾一下？走了。三儿，三爷，你过来。你说你嫂子……三爷，您不是要跟佛爷出门吗？我去收拾东西。哎，怎么会没有丁千岁的名册呢？他能够在长沙发家，背后主要靠的是美国人的暗中支持。哦，
去请三爷。是。佛爷，三爷已经到了，在门口要见您。三爷，来了，佛爷。你的人呢？都候着呢。你就带这么几个人啊？带几个精锐的就够了。啊。哎呦，我可是带了300个人啊！这么多，好像是有点多哈。要不这样，咱俩谁都不带，图个清静。找地下暗河，为什么往山上走？佛爷，你在行的是打仗，却不懂地脉。这地下暗河走的是古河道，山上的局势早就变了。不过山下倒是有一个岔口，可以兜过去。走下面要多久？2、3天吧。累了，在这儿歇会儿吧。佛爷想把我推下去吗？没有。是吗？所有九门的人都这么干过，就差佛爷你一个人了。那老八也是吗？我看过他的眼神，他绝对有这种想法，但是太可惜了，他的手太抖。哼，三爷应该也乐在其中，不是吗？我觉得能杀我的人，应该还没生出来呢。走的位置越高，摔下去就越疼。但你想过没有，如果不走这么高的位置，怎么才能欣赏到这般好的风景呢？不是吗？以三爷的财力，有没有想过隐退，过点清闲的日子？我身后的这帮兄弟啊，都指着我吃饭呢。当然了，我身前还有更多盼着我死的人。所以你说我这身子骨，一旦闲下来了，我估计都不用我种，它坟头草就已经长满了。哎，佛爷，那如果你是我，你会退吗？所以啊，别想那么多，而且想多了也没用。眼下这个事情是倭寇惹的祸，咱们只要齐心对外就行。我估计日本人都没有想到，有朝一日，他会让我这么一个废人拦住了路。啊？三爷不要妄自菲薄，在九门里，最纯粹的，一直都是三爷。我们或多或少都沾染了一些杂味，希望三爷可以一直保持住这份纯粹。往事如云烟，无声中决断，这谜局纷乱，谁又难得考完？在寻常不过的道别，抬头似乎是艳阳天，或许是最后的并肩。门外依旧春风，是谁一去匆匆？
情意长留，冤仇终报，宿命落网中，谁都无处可逃。生死如刀，也曾年少，有心同往海浪惊涛，留一点余火照前途飘摇。门外依旧重逢，是谁一去匆匆？身在剧中，尽量无声，谁独行冥冥之中。跳过经年如梦，剧中有谁在等？含笑相送，再赴一程为缘。来日珍重。